刚刚网友在问说，吴柯林、郭台铭会不会有什么其他的动作？各种动作都不排除，但是 也有可能庆幸，原来政治这么可怕。当然嘛，你刚刚网友不是在问吗？第一次被骗，说你无知，我要翘舌。第一次被骗叫无知，第二次被骗叫白痴。红白旗还搁替人算钱啦。然后最后呢，还到处道歉。然后呢，明明我是郭董变阿扁，就把人家讲的更难听，鬼他叫鬼。而且你看啊，他在批评高雄的啊什么 Blackpink 啊这些团体，他说啊这些不能当饭吃啊，这个不能够让高雄发展，表示这个人没有文化思想，他脑子里的赚钱方法竟然没有文化，这就比较一个国家如果没有文化就完蛋了。文化就是软实力里面很重要的一环。